接下来为您播出神话新意。本节目由台积电文教基金会赞助播出。从千百年来的神话与传说，连结文化的缘起，听见时代的心意。欢迎收听《神话新意》。嗨，我是依依。上一集新老师说了很多少数民族的神话，依依就趁老师录音的空档问他，那台湾的原住民有没有哪些神话可以分享呢？果然这一集老师就准备了好几个原住民族的起源故事哦，像是泰雅族、周族还有阿美族。待会你可以仔细听听看，就会发现这些原住民的起源神话也有从石头里蹦出来的哦。其他还有更多和大自然有关系的起源故事，我们快点一起听故事吧。这里是哀溪之音广播电台 FM 97.5，欢迎您收听神话新意，我是辛逸云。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上一集说到了苗族的神话，他们非常的浪漫。他们说枫树的树心里孕育出了美丽的蝴蝶，当美丽的蝴蝶扇动着它那斑斓的翅膀，飞进了树林里，飞呀飞，飞呀飞，就看到树林里好多好多成堆的泡沫，于是就和泡沫成婚了，生下了12颗蛋。这12颗蛋被太阳的温暖孵化成人、兽，还有了神。至于黎族呢，他们又是另外一套说法了。他们说天上的雷公看到了海岛上的河，就在河上有一个山洞。雷公想，在河边山坡地的这个山洞是繁殖人类最好的地方了，于是便带来了一颗大蛇蛋，好大好大的蛇蛋，放进了这座山洞之中。而后经过81天，雷公便用闪电轰咚一声轰破了蛇蛋，蛇蛋破裂，蛋壳中跳出了一个女孩。这个女孩就是黎族的始祖，黎族人称为黎母，黎人也就从黎母诞生出来了。或许亲爱的听众朋友们会问，台湾的原住民有10多族，他们各有神话吗？倒是有的。就像泰雅族，他们说在远古的时代里，世界上还没有人类，只有大山，山上堆满了大石头，如此经过了千百万年，
有一天，当大地上从太阳那里来了一道清澈的曙光，照耀在中央大山脉的山顶上，那一块矗立在那里的大巨石，巨石就在这阳光下，好像被阳光切开了一样，轰隆一声，大巨石裂成了两半。泰雅族的祖先就从裂开的石缝中走了出来。他们一共3个人，2男1女。他们面对眼前的这个世界，非常非常的好奇，于是东看西看，而后到处尝试去走动。其中的一个男子走着走着，就走到了悬崖边，看见了，天哪，周边全都是悬崖，在悬崖边的山坡地上，又都是茂密的丛林，稍微平坦的地方又都是大湖。他心想，老天爷，这里的生活可不容易呀，生活一定是要克服了这些所形成的困难，那么日子一定非常的辛苦。我不干，我不要，我要回到我原先的安居处，也就是那巨石中的世界。于是他掉过头来，快跑，回到了巨石之中。走在另外一边的一男一女，看着自己一同从大巨石石缝中出来的同伴，跳进了巨石里。他们俩大吃一惊，赶忙也往回跑。他们想拉住他，并且叫着说，我们3个人一起出来的呀，我们要一起过活呢，我们不是说好的吗？怎么回去了呢？那个同伴死也不肯出来。也就在这一刹那间，啪一声，分裂的石头就合起来了，完全恢复了原来的模样，好像这石头从来没有裂开过，石头上连条石纹都没有。据说这一颗石头现在还矗立在南投县仁爱乡发祥村瑞岩部落的山顶上。泰雅族称这块石头叫做宾士巴干。我们今天到那里去，还可以看到这块大巨石所形成的石壁的遗迹。泰雅族传统的生活领域也确实都是位在海拔2-3千公尺这么高的高山上。
那里倒真是地势险峻，丛林茂密。那一对没有回到石缝中的男女，只好接受了这样的事实。他们2个人相依相伴，他们观看着动物的生活方式，看见有些动物吃着各种野草，于是他们也就踩着那野草来尝一尝。觉得嘴里的滋味还不错，他们就采来作为食物。他们看到树上的猴子采摘野果子，他们也就学着采来吃吃看。好，我们说到这，待会儿再说。欢迎您再次回到哀惜之音竹科广播 FM 97.5神话心意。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好，我们刚才说了，这对从石缝中出来的男女，他们看到了各种动物在吃野草，他们也就采来尝尝，好吃，他们就把它当作自己的食物。看到了猴子在树上采着野果子，吃得津津有味，他们也就采来吃吃，好吃。而后他们也就如猴子般的吃着。看到大熊、大动物吃山姜、扑野鹿、野兔，他们也就学着去猎捕山羌、野鹿、野兔来做食物。他们看着大熊在水里抓取了鱼、虾，他们也就学着大熊到水里去抓捕鱼虾来吃。女的呢，还学习用兽皮缝制衣服，穿在身上，把自己做的像动物一样，不止可以御寒，使身体不至于直接来回碰撞那些石头、树枝而受伤。他们从动物、昆虫的交叠的样式上学会了成亲，也繁衍了子孙。泰雅族男女成亲的传说，有些像伏羲和女娲的故事，因为他们是一起从石头里出来的，那个石头就像妈妈的肚子，他们2个相依为命，如同兄弟姊妹一般。女孩看男孩
无法克除心中的这一层障碍，认为和女孩亲亲就是对女孩子的侵犯。女孩为了消除男孩的这一层心理障碍，有一天就把自己的脸涂黑，打扮成另外一个人的样子，于是终于消除了男孩子心里的不适，他们终于有了孩子。那么这也是泰雅族女孩、女子古来文面习俗的一个起源说法。泰雅人也就这样一代一代的传下来了。他们呢，又从山猪用鼻子拱地，空洞去找寻食物，他们由此学会了耕种。泰雅族所种的主要作物就是鹿稻、小米、薯、甘薯、花生、姜、芭蕉、苎麻、烟草等等。泰雅族的祖先告诫子孙，我们来自于大自然，大自然给我们一切，不可浪费，我们也不能贪心，我们不能懒惰，更不可以恶作剧，对这天地万物、动植物轻率，所以绝对不可以用这种态度对人、对土地、对大自然。我们再来说一下在阿里山上的邹族。邹族的诞生，相传是有一天天神快乐地摇晃着刺榕树。什么是刺榕树？或许亲爱的听众朋友们会问，其实刺榕树就在我们身边，到处都有，也就是那种榕树到了一定的季节会长出好多好多红色的小果子，很多的鸟很爱吃的。它是一种大叶榕，属于桑科，桑葚的那个桑科，不过是属于榕种。它是落叶乔木，产地呢在中国大陆的南部，还有海南岛、琉球也有，台湾当然很多，以至于到南洋的一些地方，一直到斯里兰卡。我听说海南鸡放之所以出名，是从海南岛出来的。海南岛的鸡是很特别，必须养在刺榕树下，专门让它吃刺榕树的种子，或者还有其他榕树的种子，使它们的身体带着香气，不让它们吃太多别的杂食。等到了几个月后，就把它圈养起来，
不让它跑，让它长肥一点。所以海南鸡放的真正的海南鸡是有一种特别的香味，据说这个香味就是刺榕树那些果子的香味。这个刺榕树最南好像到达斯里兰卡，还有巴布新几内亚这一带的地方。那一天周族说，天神特别快乐，也不知道为什么事情，他看到了刺榕树，就忍不住去摇晃它，那刺榕树的叶子就被它摇得纷纷地落在了地上。这些被摇落的叶子一旦掉在地上，就化成了人。这些由叶子化成人的就是周族。好，我们先说到这，待会儿再说。欢迎您再次回到哀惜之音竹科广播 FM 97.5神话心意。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刚才说到了这些被摇落的叶子掉在地上，就化成了人。我们刚才说了，由这些叶子化成人的就是周族。所以刺榕树和周族的生命起源是相关的。周族是来自于刺榕树的叶子，所以周族人称刺榕树是他们的神树，又称生命树。周族人会在他们居住的聚落入口的地方举行非常非常隆重，不过仪式呢并不繁杂的祭祀典礼。借着这个仪式，他们召唤天神的降临，来守护周族的人们。同时他们也就在他们聚落的入口处设置了巴莫门特，这如同在军营的大门设置检查站一样。不过呢，没那么严肃。这个站的设置更像是汉人在他们的聚落或者耕种的地方设置土地公一样。周族人在祭祀神灵的时候，还要唱迎神曲。我在想，这天神是不是就是土地神呢？就他们的神话中，好像这天神就是他们的土地神。换句话说，周族也同样是来自于大地。如果确实如此，那么周族的诞生
不只是由刺榕树的树叶在天神的摇晃中落地而化成了人，它同样的也是来自于大地，由大地所产生的。这同样是自然的演化，而不是西方的上帝的创造。这我们曾经说过，东方的人的诞生几乎都是自然的演化，而西方或者说泛雅利安族都是由上帝产生的，都有绝对性的天神的创造。邹族人口据说只有7000多人，算是台湾原住民中非常小的族群。而他们人口少的原因，据说他们自己说，他们曾经遭遇过大洪水。他们自己说，邹族人原本是住在平原的，只是大洪水泛滥成灾，他们只好走到山上。而这个大洪水之所以产生的原因，说来是不可思议的。它并不是下雨太多，也不是山洪爆发，它是因为一条巨大的鳗鱼横躺在河流的出口处，把整个的山上的流水的出口都堵住了，水越积越高而所引发的。那条巨鳗实在是太大了，邹族人无可如何，于是他们只能迁离原本居住的平原，而搬到了玉山的山顶。邹族说，这也就是众天神居住的地方了，是邹族人最神圣的地方，也是天神摇动刺榕树，使树叶落地化成邹族人的地方。不过这个玉山不是指的是我们要登顶的那个玉山，这指的是整个的玉山山脉。所以邹族人到今天都还住在山上，尤其是阿里山。就在这一只大巨鳗一动也不动地堵住大河的出水口，造成了平原大洪水的时候，有一只大得不得了的螃蟹，同样它也就是居住在出水口附近的地洞里。这只大螃蟹觉得怎么回事？水淹了这么久，把它的住的那个地洞也都全部淹满了。于是他就爬出了洞口，看怎么回事。一看，一只这么大的巨鳗就躺在他的洞口附近的
河流的出水口。于是他就从自己的洞口爬出来，浮游上岸，看看这只巨蟒到底怎么回事。他看到了这只巨蟒横躺在那里，他以为巨蟒死了，于是呢，他就用他的大钳子戳戳那个巨蟒的身体。那个大巨蟒毫无反应，于是这只大螃蟹就用它的螯再使劲的戳一戳那只大巨蟒的身子。哎呀，那个大巨蟒可真是睡死了，动也不动。于是大螃蟹确定，这个大巨蟒已经死了，挡在那儿，让水不能流，我就把它钳断吧，掐成2段。于是大螃蟹就用它的大的那一个巨螯夹住大巨蟒的肚脐眼，想从这里戳进去，把大巨蟒一夹2段，然后再把它吃了。好，我们说到这，待会儿再说。欢迎您再一次回到了爱惜之音竹科广播 FM 97.5神话心意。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刚才说了，那只大螃蟹看到这个大巨蟒一动也不动，就想，哎呦，一定死了，不然怎么这么完全不动，躺在那儿啊？于是就想移开它，先剪断吧，就用它的那个大的巨螯戳进了大巨蟒的肚脐眼，啪！结果大巨蟒痛得头尾用力的卷了起来，在全身翻转、甩尾、腾跳。大巨蟒这么一腾跳，整个大地山川的河道也就通了，淤积已久的大洪水也就逐渐的流入了大海。原本汪洋一片的大洪水就这样又慢慢的消退了，群山也就再露出了地面。逃到玉山山脉的周族人经历了这一场大洪水的灾难，幸存下来的人也就不多了，彼此也就更加的相互的珍惜着。他们珍惜着生命，珍惜着自己的族群。他们凭着自己特有的相貌和原本的服饰、语言等等族群的特征，很快的就把散落在山脉中的那些逃避大洪水的周族人聚集了起来，重建了周族。只是据说有一部分人
逃往了北方，说这个北方是往日本的方向逃去。周族人称他们为玛雅族，但是这一族不知去向，完全消失不见。当台湾割让给日本的时候，日本人到台湾来，和阿里山的周族人相遇，他们看到日本人中有好些人与他们的长相类似，他们以为玛雅族回来了，于是用他们的周族的言语和他们沟通，发觉完全不能沟通，他们非常失望。而后他们确定玛雅族完全消失不见了。我们再来谈谈台湾的最大族阿美族吧。阿美族是台湾原住民中人口最多的一族了。据说他们沿着东海岸和花东纵谷居住着，他们的分布繁衍在这个环境里，也因为这个环境的关系，阿美族据说是典型的河海民族，他们擅长捕鱼、抓虾。听说作为阿美族的男性，撒网的技巧必须是一种必备的技能。他们的食物也以鱼、虾、海鲜为主，所以他们好像又自称为螃蟹人。他们营养很好，成长得很快，体力非常的好强，是具有海洋因子的族类。所以我们看，在今天台湾各项体育的竞赛中，阿美族都有极为卓越的表现，也就是这么有趣。这样一群被称为具有海洋因子的族群，在神话中，他们不是诞生于海洋。根据阿美族的神话传说，他们说在很久很久很久的以前，有一名男子叫做福杜兹，和一名叫做沙伐的女子结为夫妻。他们两个都不是来自海之中，而是从一个叫做拿拉拉杂南边的地底里冒出来的，也就是由大地产生。这个拿拉拉扎南的地方，在今天的花莲港的附近，只是在花莲地区的阿美族自称自己叫做班查，
班茶是什么意思呢？亲爱的听众朋友们，猜猜看。班茶就是人的意思，只是大部分今天在台东池上乡、鹿野乡的阿美族呢，不称自己为班茶，称自己为阿米斯。不过阿米斯也是人的意思，它不同于班茶的，它多一点，它叫做来自北方的人。前面我们说过，很久以前有一个男人叫福杜兹，和一位女子叫沙法结婚了。他们2个人都是从地底冒出来的。阿美族认为这2个人，他们的先祖是大地之神，他们生下了一个男宝宝，叫做福通。在那个遥远又遥远的时代，大地上还有一个名字叫古露米的女子，她和她的女儿沙样住在一起，没有人知道他们是从哪里来的。后来的人啊，只知道这对母女是阿美族沙奇莱雅人的祖先。不过呢，沙奇拉雅人可能比阿美族还要古老，因为他们的语词中、语言中保留了好多极其古老的词汇，只是不知道从哪里是他们的来源。好，今天就说到这里，神话心意，我们下次再会。今天仙老师说了好多台湾原住民的神话哦，你印象最深刻的是哪一个呢？依依觉得那个一开始从石头里走出来，看看情况不太对劲，又再走回去的祖先好有趣哦。我没有想过诞生神话里面还有可以反悔的这种角色设定耶，这是一种抽到了魔王签争取再抽一次的概念吗？还有除此之外啊，那个螃蟹和巨大鳗鱼打架的故事，听着辛老师的叙述啊，螃蟹用它2只的大钳子，就是它的大螯，然后去戳睡到不省人事的巨鳗哦。老师讲的这个画面太有漫画感了，我好像都听到螃蟹去戳那个大鳗鱼的时候会发出那种嘟嘟戳一戳嘟嘟的声音。虽然全世界各地都有洪水的传说，不过被鳗鱼这么神奇的路障挡住了出海口，也是依依第一次听到。大家对于今天辛老师说的故事印象深刻的有哪些地方，都可以到我们官网的电子小纸条来留言分享哦。同时别忘了订阅神话心意的 Podcast， 这样才可以在接下来听到更多的新故事，而且也可以许愿你要听的故事哦。我们约好下次再见咯。新说神话中华，追溯文明起源。神话心意由台积电文教基金会赞助播出。台积电文教基金会邀您深耕文化经典，共筑美善社会。